Hey guys, this is Daniel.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里用有趣的方式分享科技内容、iOS beta 体验。各位好，今天给大家开箱一台吸尘器，是这个 ACA 的这个吸尘器，是600瓦的。然后呢，先给大家交代一下这个无线吸尘器的来历吧。这个是年底公司的工会给员工发的一个福利吧。它总共是有15个套餐，每一个套餐都有一个吃的一个礼包，然后还有一件用的类似于家用电器这种东西吧。然后他们两个组合就是一个套餐，总共是有15个套餐。我这边就不给大家一一展示了。我选的呢是这样一个旺旺大礼包，那个是吃的。然后还有一个用的，就是这样一个刚才图片上展示的无线吸尘器。我也到京东上面查了一下这个吸尘器，然后就是这一款，然后呢3000多块钱，真是受宠若惊啊！我瞬间就感觉我整个人都是工会的了。话不多说，我们来看一下开箱的视频吧。不瞒诸位啊，从出生到现在，我还没有用过像吸尘器这样的产品。虽然没有洁癖，但我看到地面上不干净啊，心里就会不舒服，就会忍不住把它打扫干净。我平时打扫卫生啊，就是扫帚扫一扫，拖把拖一拖啊，这样就算完事了。这样会占用很多时间。所以呢，我心里嘛就想，等哥以后有钱了，一定要整个吸尘器玩一玩。虽然现在还是穷光蛋一个，但相对来说是比较容易能感受到幸福的。因为穷，所以幸福的阀值比较低嘛。ACA Vacuum Cleaner， 我查了一下，它的中文名字叫做北美电器。似乎国内的厂商都很喜欢把自己的名字起得很洋气。然后呢，我查了一下这家公司呢，它的确是一个全球的家电品牌，诞生于美国，并不是说它是美国就是好。我不是那种崇洋媚外的人，像咱们的美的、格力，因为中国有最大的人口所以呢，格力、美的呢，他们现在是家电行业的龙头企业。这个北美电器呢，在格力、美的面前还是要瑟瑟发抖的。3000多的预算，如果给到我，让我去选购一款吸尘器的话，我会选择戴森的 V12，或者一家国内的品牌叫做追觅，它的这个电机转速可以做到每分钟16万转。这个电机呢，就相当于是一台吸尘器的心脏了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风道设计就相当于它的这个一个吞吐量，还有包括它一个吸头的设计，这3点会共同决定它的一个带给你的一个清洁效果。吸尘器的电机的话，这就相当于每一家的一个核心技术了，这个就是天生的，没有这个技术呢就做不到。然后呢，吸头的设计就是适用不同的清洁场景嘛，这个也没什么好说的。就是中间第2项这个风道设计，大家看一看这张图片，我就是这样的，最下面的这个风道是戴森的，它这个风道是直的，它可以最大的发挥它的这个吸力。然后呢，上面这个呢，大家可以看到风道这一部分是拐弯的，这就是其他品牌的吸尘器了。为什么其他的品牌要做成弯的呢？因为这个直的这个风道是戴森的专利，你要用直的这种设计，就要向他缴纳这个专利费用，要么的话就是说人家干脆不授权给你，根本不能这样用，到时候别人告你侵权，这样就麻烦了。我是在汽车行业工作，给大家讲一个汽车行业的小故事啊。沃尔沃这个品牌，大家一般都会以安全著称。有一点原因就是说，他是这个安全带的这个发明者。他发明了这个安全带之后呢，他好像申请了一个专利吧，但是他并没有收费这个专利，他是把这个专利免费授权给全世界的这个汽车厂商。这样呢，全世界的这个汽车呢都可以免费使用这种结构，不用付这个专利费。这在很大程度上推进了这个汽车的安全，推进了这个汽车行业的发展。然后我们回到吸尘器行业，然后戴森呢，他就是他申请了这个专利嘛，他可以不让别人用，
或者说是让别人用，但是收取一定的费用。这样的话就在一定程度上是阻碍了这样一个行业的发展了。大家怎么看呢？最后再说一下这个使用体验吧。刚才呢我装好之后呢吸了一圈，感觉这个还是挺好用的。如果让我自己买的话，我肯定不会花到3000多的预算来买一台吸尘器。我更可能会选择就是几百块或者1000元以内的这个小米的这个吸尘器。这样的话基本够用就行了。它毕竟是一个功能性的一个东西。像这种外观啦、品牌啦这些东西带给我的附加价值，在一定程度上，我目前来说，以我的经济能力，我可能是不愿意去肯定它这个价值的。OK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儿了。这个吸尘器呢，我会使用一段时间，再拍一个详细的体验视频。因为目前来说只是简单的使用了一次，这个并不能代表长期的一个使用效果。后续的话，在体验一段时间后，我会再和大家分享一个长期的使用体验。谢谢你点开这个视频。如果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可以动动小手点个关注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